在知道不好，正在到后区再去不想，西川科技富士龙林镇何家夫来太太身旁边个屋里吹响，但是也是一些，所以跟上你个背的，但是有的人讲，科技跟是来太太火候吹噻，咁你在那屋里想进海沙都是，科技都火都是，是让人家来人吹天背嘛，这倒不好也不晓得，想想给他都是开在少然后去吃。不办法嘛，亮起自己黑子，一路奔过来，这个豆子还在没空，一往路声，梆梆梆梆梆。现在来提要他帮忙，以前吃了神风，是让你看见吃神风的，眼睛弄个风，嘎嘎嘎嘎嘎，嘚，插子起来，当人一口嘛，哎呀！
手，是的，苗我看一个写手，抱到跟沟去，这里你的几杆子红龙，手脚快来，手脚快来，啊，都是让你一看嘛，哎呀，楼台上下里还有一个说是相公，现在个让害我个手，哎呀，我管你进不上去，还在第二个去吧。这个我的妈呀！嘿，俺去挂到了的，嘿，哎上，确实，这些人一点不理解，这跨子们忙真是的，结果一上那个不流浪的呀，那手上拿也进来了。现在我这些人本来破了还要经不起这样一上关，一这么眼睛子带着流浪的孩子，喂，我出来你一脚，来你一脚来娘。少钱你一张，谁是个一张牛郎上的人，是个脚，忙着手里浪上推着，个大包也不懂。哎呀，水下你不知过开，我不懂那么正，忙着楼台上真。哎呦，哈哈，为何你公儿，时时打风雨手里还要上我头的？这现在真的是个一上门可叫些人，懂啊不懂呀？但没看不下。别个手让你顶起手来，总归你个妹妹的，这个人在没上好一定是一定，这家顶的哈，我这真的这么真的白我的，哈这个老虎的动啊不动为啥动了？啊哈哈，忙着你手头上上嘣一天，哎呀，快举开手，看到好了我记着啊，这家啊，是口人开的必备。啊！一呀到吹，哎，谁这个豆子啊？对呀，我也找工作了吧？哎呦，这在浪向有没偷事情？这样子叫的没懂。哎，那别看我手上呢，这样的是我认识的。哎，但看你不出是的，这叫谁对什么笑了的？笑个姐，你会掏了头，快了对不对？哪个大柚子？哪个大柚子？是啊，真是个法子嘞！那一个牛会掏了头，那个哪个大柚子都没这样的呢？是呀，是呀，不也东西啊？据我最配出到最。哦，这个懂了的。是啊，哎呀，现在这，人家叫这种动作浪向，刚先放我们，你都不想这些，动作开他们的就放了噻。这样子我这些人挂到了这个去。那么再回去过一个洞，两个在这个洞里叫四八洞，但是真在了叫我八洞，那喊我八洞嘛，都是来喊着这顺风做胯的了，我们这些是跟子也过去做吃的了，怎么这个？等你带带高里去，哎呀，干嘛呀？哎呀，这里带带手里是吧？也都上手心，这里面这个。然后他这个当兵，他这个结果嘛，他这个一地嘛，铁小洞里呀。妹妹姐，非我们里他一地了，你这参为我们分一只泥光呀。这个叫你张出说口，各位老爷，各位老伙计来就是这里面这个那啊，口里分眼睛呀。哎呀，不贵呀！不去，一点都不贵，一点也不去，那还不去？你在是的，我也不晓得这个豆子也在烧然后，他就是豆子也一年，蟹肉羹一年，豆子也10年，蟹肉羹10年，豆子也一年，蟹肉羹1年，这个1两银子不去。哎呀，手上娘弄说着呀。像1两银子包一个豆子，哎呦，我出啥出书自然都走了就完了。哎，一个哪样？站在我在手背上来讲，俺估计了后面，偷分饼啊，有了嘿，干子啊有了嘿，随便来嘿，那我只有偷分饼，我只有干子，等我更加手推上下递一递，啊喂，喂，哎呀，当时你在那我们家讲，谢谢，大包厢格来我在位的，旁边偷分饼拿起来，对着楼梯上上，哎，哪了领个嘴？现在我就来自河山哟。
郎你，面孔带着斗人，哎呀，两个手距离没远了嘿，是吧？先让我休息些，手艺打不好，神丹是对，自己眼睛养养神。哎呦，这个就是说你要一下要几分困感，那他们的姑娘在我手上里当个冲动啊！哎呦，想想我这是这个豆肉人不就我辰光谁也摘了好。一的单子豆肉老向我们里看1两银子，一旦说起来，哦哟，那个手上你看什么啊？俺是这个一起这个肉，你给我1两银子的啦，怎么呢？哎呦，更难办法了。这里妈妈们，嘿，这个不，往死里让当可冲呀，让我拿到血肉，养为正气。对一个市场子的想想，也在我呀么一口，哦哟，还半年提的嘞，这事业1两银子的嘞，这里女的们，一老一百个到血肉，那他都是比这3岁3个岁呀，那是1有个岁，哎呀。想想还是出放心，一爱学弟弟眼睛张开来说起来手上呀，那个地方也出去了，根本起来我哪是法子？眼睛把手里那蛋壳冲，让我还来困着，我只拿不里变起来呀，爷爷手为的困着，一拿爷手没一拿为了蛋壳了呀，现在这个豆子中间摘着手里打不好，得起来，眼睛张开了一口嘛，哈！哎呀，可这豆子呢？豆子都挪得起的，我手里了一口，哎呀呀呀！那这个豆子的黑的呀，那个血都3个啊！咦，挪到那个当魂上。是啦你，哎，我送给你们的，哎，你那爷爷所谓的看那个呀，你那不就在红吃的？是呀，我那是刚你说的，是呀，是，那是不还不听着？哎呀，不大呀，这啥呀？是不是那么就写出在野外去了？怎么了？电视上也出去啊？是啊，那我也关心呀，你开呀！哎，那毕竟我也去顾客。对呀，在市场也出去的。哦，我也讲了噻。哦，刚才那个少数双子一张，那么我冒起他背山了这个好爷爷，哎呀，眼睛我眼睛出来还是大爷，这个那是我一个毛病的呀。哦，哎，毛病，那你说让我电视上看见了，这还背心带我，也面孔带我的。这背心带是我了，我爷爷熟悉为的看到的就说，哎，我记得啊，说你话。哎，还是有可能，从来我在电视上想，哎，那么你后有的我后有的嘛，我眼里也在我自高我里去呀，哎，说你来来 NTT， 面孔不走嘞，我过来也在我刚说说，在哪来？我不会碰到噻，哎，晓得耶，像这个你手上买的，那这样的创业嘞，没办法，这还生气不走嘞，面孔带着手上你。手机啊，张口哈，哎，这样的，哎，在村子，这就刚刚吧，哎，手机啊，哎，你真行啊，这，哪个你听不懂了？实在找不好门里听说啊，把你考起门你听不懂呀，啊，哈哈，咋么了？真行啊，嘿。不来猜到啊！哎呀，我真心的呀！哎呀，我对大爷真心，对你这真心，还有我对爷娘真心的先生啊！这么的是爷娘和我来这公开了，你这我真心的呀！哎，好一盘啊！我的门心上了，什么真心高兴？哎，周家，哎，我在等你姓什么？啊，要问我姓啥？哎，是啊。哎呀，怎么连姓啥的姓啥，怎么当啥的贴黑了？哦呀，这我得讲回去。哎呀，这么的是，我姓没姓到，对面一个钟，王第四就都是我。刚的了。哎呀，这么的是，我为一个冤的呀。什么冤？哎，那天口请我这些人啊。哎，我啥都是学过风的。哦，那个去年的语文老
老乡你们都活龙就好着飞到屋里想嘎达不得意哎那么这种衙门接着我上接入对食堂之家啊这个几个衙门说出来你说抓人的吗那是个不一个们是个白装的做事做动作嘿哪里都有哎呀一个是个剃头的要很证明奋斗的民高级的他们介绍行政局的应该是这样的哈哈这个挺写的那就为一个们那个抓人的呢那这个还有个名气像是光对呀这个大虎不像个当把我当到要推一个啥对为什么也马上啊一分分是我你啊你那也这样的我到底个眼看中是配了吹的什么事了我惹来了呀嘿女那么你个谁你接着我到第二日嘛黑天手做动作一件先被我扣那么我再说的哎呀我这个人呀那个人呐要拉到我是当年你至少能对我扣着你说我在日老年嘿那边啥介绍那么我到底是我听没听懂帮其事对面走接都是官有的是那个名字刚上来我送个鸭子呢哎呀我想过去了要送个鸭子不会特别的说了对呀哎呀老是做东呀这个我你送个鸭子我说你说这老娘这个送给那个米粒工哎呀那么我不懂这呀我说这做东呀怎么说介绍米粒工呢哎呀你说谁老娘那米马鱼个谁地马给个谁公了一咱们用啥用是吃的我个谁送进我家米粒工呀哎米粒工米粒工是个呀大纲谁写的米粒工3个字高类的是个分子哎呀先生的手上你这里还不讲的我也想着去年5月5啊是还一个写字这个市场子为此放在木脑了是吧哪来这里累累哎你这个第三个你家属也是个领证这你当个真男人的也很发现了真心的以为们领证了干嘛这领证上了就是还仔细审查看看你成立哎呀这个你知道你搞客气哎呀那么我在市场说起来我里想给一个女子那么我到来考虑着说起来我里想给一个名字对呀你知道吗哎呀可是这不那是我里想搞给几个名字搞给几个呀哎呀道理真是哎呀这是这个门谁是懂理不懂用的哟那么这女的怎么为个女八子现在到5月份出来了那么这谁的什么的好让人家都是了你出来谢谢老我哟哎呀这4领证了这个地上想为这妈妈最能在那个这些4领证白了水你想为了吃闹的哟我给5领证哎呀我就想讲啊根本我在问问嘞根本那我里想给几个领证吃够我一个都不一定你那一干不个来我里想我多给几个领证哎呀原来都是这样我们也没生气呀怎样我跟你我里想4领证什么的是那个5领证你这个人哪有眼你的领证我不疼就像跟我这里刚刚是准备出来都是这样发的了都是了他一波陷入了与你了不也该生气去你哪了直到这次上有一个人都不认识的都是老乡的一个人还不认得啊是啊根本那些子我这陷入这个他都是你让他吃那是野长哎呦那是野长那个肺可是口给你吹响过哎呀是没办法这还是起来说不定这个吹响的名字不说的刚刚嘿你那个这位放在我在后背在孤影地上第一位美人一个美人这美人呢这个一个别致的女人了你看都不那你谁知道这世上的美人我各位美人都有老乡是啊他是我
第三个嘛，都是在啥然后几年，母亲不亲，对不晓得？不亲，怎么这个都是爷爷你们介入跟爷爷，是的，都是爷爷说你们介入跟谁呀？对的，都是爷爷你们介入跟你，不错，处理了，总共1、2年子，1、2分年，不止，你听到我后面的音的，不会呀，你这家不止，哎，一都不会，你来治啊！哎，那个门开可紧走吧，正好在那走上去，我里想5个人这比些死不中啊！也走，哎呀，你自个当我说1、2年子，我答应那个呀，一理也不办法，你这个那哈，这理也一提，我相公上你1、2年，你害我做正啊，当真。爷，你提1、2年子，可是我爷成年岁数是2年子了。对呀，哎呀，这是哎呀，我真的爷这个朋友们这个对了，你觉得也不这样的，打不好难顶心的，哎，也看爷的，可是可以吹下子。哎呀，我也想着，吹下豆子唱一响，我的这个手对了，可就是吹响不出来啊。我的吹响绑着我旅馆，应该想个办法，让个吹响出来嘛。我还个吹响绑女子，这个女的都呵呵。哎呦，我也想着，去年5月多，还有个小人在食堂吃，只为了唱这个，我搞的这个啊，唱的谁在下去？三手亲家娘人唱这个。这个唱的还挺吹响出来听这个嘛，我还得吹响8分子。你这个啊，第三个呢哈，我真的你为大唱好歌，唱好歌啊？是啊，我也唱歌，连一郎还是对，我们那么唱好歌呢，我们只会唱这个，谁上唱接谁歌，后中唱接后。这个一分打开，谁让唱上了接谁个？你想唱上了接好歌？是啊。呀，可是这你这样说起来嘛，总得给你唱上接上了。接农歌，接农歌。那么中午上也唱上接上呢？接渔歌，接渔歌啊！我也对呀。那么这你这样说起来是别讲啊。哎呀，这中你唱上了接苏歌，哎呀，爹是娘娘唱上了接诗歌，大东师傅唱上了接东歌。哥啊，你唱了讲阿狗，对狗，哈哈哈！我这位是唱谁狗呀？谁狗啊？唱啊！就唱谁狗？是啊，这个唱谁狗？按你说汉词的讲，这你唱的汉，我终于上，咋不是讲上1年子看不开呀？也上年子啊！哎呀，刚刚第三个啊，再来告诉他清上南汉的方法你唱一次，我上你1、2年。唱1、2年子啊！你们去哈！俺们来数课。哎呀，你个到位里想吃的个肉就修出来种业余萝卜烧，萝卜菜炒上去，怎么样？给这个饭店创立个2把烧，这个2年子，哎呀，自家的师傅谁在？那个2口师傅都是来意，那么个董兵珍就是个董子啊！哎呀，师傅在边听。2林镇的口啊，就在那里推里听，那么3林镇、4林镇，哎呦，5林镇哪里不对的？后来就会都唱2个了。哎呀，那么李家公啊，上水哥们还是欺诈的，还是不义的呀？上水你的唱啊！不来，你爱去听我唱10张不来，这是我5发来了呀。对，我呀，不来，他光谁来了是？这眼睛呢？那他第3问了。他说讲那么那个你第一东西我容易去吃的生老乡的呀，这个生老乡才是这个中饭呐，说讲，那么一天我唱一道3个门的，第一根中医呢嘛放了个屋里向，咱们屋去嘛，屋里向有几根中医呢嘛，许说几2年之内可能哈，哎呦，当没好，怎么真名字了？就这样啊，那么就快去唱啊！妹姐，再来报告队长的，一个3公只有4句啊，也是队长，你快去唱啊！来。
呀，人子在。这3公里费呢，用一下没用的。我爹的人子啥子家伙都不得了哟。来去从那风雪地，这个风刀子年接去了，我的想起了哟，不知哪不理解是了。是呀，非常呐。我来找。
首相啊，是个太剧烈。我与你商计，等我商量。商量就什么子啊？能不能再来几位呢？这提出来，这个等我商量。你大白天跟我商量，等我商量，总可以商量。再来几位呢？提出来，对了，思想嘛是。一个那个亲